哇，每日的彩蛋题又来了。好，那大家翻开来哈，我们来现场 live 咯。这一题怎么因式分解？我说过了哦，因式分解嘛，对不对？各项题、分组题、拆项且分组。来，同学，这里用什么方法？你说各项题事物没有办法，各项没有公因式，所以你必须要拆项。对不起，你这样分组题。那你怎么分组题？谁跟谁一组？我们说用系数比，对，系数比分或者文字分。这一题同学，这是1比几？1比-1，懂不懂？-1嘛。那中间呢是-2比2，所以同学我用头尾一组，中间两个一组，分组题哦，有没有？1比-1，有没有等于-2比2？可以哈，有啊。好，可是问题又卡在哪里？当你头尾一组，就是 A 三方减 B 三方一组，我分咯，中间两个可以提出谁？回答我啊，提出谁？头抬起来，停笔，看这边，停笔，看黑板，停笔，这两个可以提出谁？2AB 嘛，对，你可以加上 2AB 提出来。你这边还有负号哦，变负什么？就变负 A， 所以我不如怎样？我这边提出负，好不好？我连负号都提出来，懂不懂？负号，所以变谁？提出负 2AB 剩谁？是剩 A， 后面剩什么？提出2AB 还有负号，是变减 B， 看懂吗？是这样子。好，问题又来了，这怎么办？一直卡在这里啊，这又不好卡，这怎么办？同学，三方公式，这是高中教材，来，全班红笔拿出来哦，老师讲义上面有。高中的立方公式，A 三方减 B 三方等于什么？等于 A 减 B 括号 A 平再加 AB 再加 B 平方。来，这是高中的教材，但是老师的讲义都有哦。老师的讲义我不敢说包山包海，但是老师讲义包罗万象，好不好？所以基本上没问题。所以没有问题，深入浅出，对不对？所以同学，这是立方差公式哦，立方相减的立方差。所以同学，如果你会这个，你就会这个为什么？看立方差有没有？因为保护你们个人隐私，我就不讲名字哦。对，没有错嘛。立方差因为现在全国直播，怕你们会被漏收所以来怎么办？A 三减 B 三怎么办？那就那个公式你把它拿过来看嘛，看是不是 A 减 B 乘上 A 平方，再加 AB 再加 B 平方，危险慢咯。然后后面呢，好了，后面再不厌其烦，我再抄一次。但是其实你也很清楚要干嘛了，同学要干嘛了？这两个大家都有谁？对啊，都有 A 减 B 所以最后呢，把大家都有的提出来，剩谁？剩呱呱，剩谁？是剩这一串跟后面那一串，懂了吗？是剩这一串就这样，所以答案多少？我很想心算我真想心算你都提出来，剩这个跟什么跟这个嘛，对吧？我可以心算吗？就这个减这个嘛，那 AB 减 2AB 是负 AB 吗？我们就不要再浪费一行了，就直接写了。所以答案 A 平方是变减 AB 再加 B 平方。好，同学，答案就这样。有人说老师这里可不可以再因式分解？我跟你讲不行了，这里就不能再分了，就到这里而已。这个不能再分是有原因的。因为在这边我不适合教，就先停笔就好了。原则上这里你可以用判别式来判断，但是因为还没有学过判别式，那就先算了所以基本上到这边呱呱相乘就是因式分解，懂吗？所以这里难在这边，你没有背过立方公式，你不会那因为也甚至就是说你都有立方相减叫立方差，来我送你们，那立方和A 三加 B 三多少？来背一下 ，A 加 B 乘什么 ？A 平方减 AB 再加 B 平方所以以上这两个都是我们的高中教材那虽然你们是国中生，但是呢，因为新哥嘛，新哥毕竟是高中的数学老师所以呢，我会跟你分享，这是高中的教材，来参考一下，来开手加油！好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下课领饮料。
哦，领饼干，我有卖。